这个歌其实我还蛮喜欢的，因为它蛮好记的，然后比上一个不要爸爸叫我不要闯黄灯、稍微再更成熟了一点点，开始会劝大家阿内姆汤姆汤，所以我觉得整个歌是有进步，但是整个调性还是有点雷同。其实上一次录完影之后，我回去真的深深感动了好几天，因为上一次的录影我真的听到好几首真的太棒的歌，比如说睡吧睡吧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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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，就是静存的那首歌，你知道我还在网络上找，想说你有没有唱过这个，有没有唱过这个，没有。